鹿有什么寓意？鹿代表的寓意有：形似美丽，寓意爱情，代表健康，喻指权力。鹿在古代被誉为神物，认为鹿能给人们带来吉祥幸福和长寿。那些长寿神就是骑着梅花鹿。在商代，鹿骨以作占卜用。殷墟还发现鹿角刻瓷。东周时期，楚墓中流行使用本雕镇墓鸟兽神怪，它们头上都安装真实的鹿角，形成楚文化的特点。无论是那独特的角，还是油光水滑的花纹斑点皮毛，以及修长健壮的四肢，尤其是鹿天性中的善良、柔美、内敛的气质，更是值得人们的赞美。